感染了新冠病毒，不管发不发烧或者是否已经退烧，都会伴有咳嗽的症状出现。这主要是由于病毒损伤了我们的气道黏膜，导致平滑肌反应性增强，气道收缩，引起咳嗽。大部分人表现为干咳，少数人有白痰，可以通过这几种方式来缓解咳嗽。大家记住点赞收藏。第一呢，是要多喝温开水。如果受到新型冠状病毒感染，出现了一些咳嗽的症状，可以多喝一些温开水，能够起到润喉的作用，缓解轻度的咳嗽。二是口服药物，如果咳嗽的情况并没有得到改善，就需要在医生的指导下服用止咳类的药物治疗，比如苏黄止咳胶囊、蜜链川贝枇杷膏、费宁颗粒等等。三、雾化治疗，如果咳嗽情况比较严重，还需要进行雾化治疗，可以遵医嘱使用盐酸氨溴唑、特布他林雾化液、布利奈德雾化吸入液等等，能够使药物直达病灶，恢复起来更快。新型冠状病毒感染患者一直咳嗽，除了刚才所说的3种方式以外，还需要调整个人饮食习惯，避免使用辛辣刺激的食物，比如辣椒芥末等等，否则会使咳嗽的情况加重。另外还要注意一点，如果咳出了痰液由白色转成黄色，出现了脓性痰，这个时候考虑可能合并了细菌感染，需要使用一些抗生素进行治疗，一般3到5天就可以缓解咳嗽的症状。